来。开箱第一次公开亮相，我们用最诚挚的欢迎各位媒体朋友。今天台风天，可是选了一个很好的天气。那这一辆叫做福生号，其实就是福尔摩沙森林号。为什么呢？因为它的学名，我们用红块打造，全车都是红块跟扁柏啊。这个学名叫做 Chemisypris formosensis。所以它的 Formosan 福尔摩沙 Formosan 就代表台湾特有种，很厉害吧？我们的红块扁柏，所以我们叫做福尔摩沙森林，也就是福生号。这个名字其实我们觉得很学术、很国际、很在地，也很文化。那另外呢，福生号还有一个非常别致的别名，很雅致哦，它叫做移动美术馆。厉害吧？移动美术馆它要传达的是双层的意义。第一个呢，就是从这个快木的车厢，游客从里面往外看的时候，它就像是一幅画框。然后呢，这个的作品是大自然的杰作，是老天的杰作。我们只敢做一个穿框，但是从30公尺到25英公尺的爬升，这样子，因为不同的气候带、生态带所展现出来的物种跟栖地，所以非常的丰富。一趟福生号之旅就等于一个生物多样性的奇幻之旅。那第二层意义呢？那是里面真的有画，
这里面真的有画，而且是陈澄波文教基金会帮我们做的调查研究，从日治时代到战后初期1900到1955这期间，所有画有关阿里山的画，有日本作家，有日本画家，台湾画家，然后我们选了147幅里面挑了10最具代表性，有丰富的历史意义，而且有具象的，就是有那个视觉化的经典画作。那这一次挑五幅，这五幅是从嘉义的火车站的月台开始，然后一路上来是神木、阿里山之春，就是早平的那些的樱花，还有塔山，然后到玉山、到云海等等，所以这是有一个历史意义的。所以我们在搭乘福生号，在欣赏这些画作的时候，其实可以深层持续的跟自然、跟人文的对话。我们要展现的就是这样的旅游，等于一趟深层的文化之旅。所以它有一个很雅致的别称，叫做移动美术馆。其实我们在打造这一辆非常的辛苦，非常艰辛，光是车是营运就五个月，我们找出了67项的缺失，也很努力的去改善了。那我们有认证公司德凯来帮我们从设计、制造、试车、试营运全部都合格，而且证明它是可以安全的来商业化的营运，所以我们现在已经报价公布了，希望很快来跟各位见面。那这个福生号呢，非常艰辛，我们很用心的去打造，也创造了临铁的10项第一，真的都很厉害。所以我们欢迎大家等一下来一起跟我们见证。那先请我们的廖科长来为我们介绍福生号打造的10项临铁第一。真乃龙科廖家，我仅代表临铁奇闻之处向各位报告福生号的10项第一。首先第一个第一是使用有限元素分析软体计算车体强度，项目包含的扭曲刚性、负载4公吨的强度以及动态碰撞的强度，那各项各种测试都经过机械技师的签证，以确保结构强度、耐冲击强度都符合规定。第二项规定是导入第三方公证单位进行验证，那由德凯认证公司检验设计、制造、试车以及试运转，近期也获得该公司核发独立查证与确证最终证书，评估可安全性进行商业运转。第三项第一，国产化比率高达85%，由我们生产厂商玉祥机械设计车体结构，协力厂商九中五金企业焊接车架，以及农林牧业提供台湾块木以及制作车厢壁板，还有加工机械打造车体的座椅、车厢的车体座椅，那其他以及转向架、正钢、连杆、风钢、机械器等零组件都是国产化产品。那第四个第一是导入设置数位艺术画框，那选用高抗反光技术以及具有环境光源侦测的技术的友达光电 FineArts 隐身一品的数位画框，可以高度的还原真实画作质感，待会等一下可以过去看。那最近的一次策展是由陈澄波文化基金会进行调查研究，那我们策展了10件具代表阿里山、最具代表性阿里山的美术创作，希望可以重现嘉义木都加画都的奇迹。再来是第五项第一，移动美术馆。景观车阿里山号的宽度是146公分，福生号特别加宽至165公分，并且选用台湾特有的块木去打造画框。列车可以横跨海拔2000公尺的自然美景，丰盛的人文景观犹如一个画作。行驶用列车犹如行动美术馆一样，让我们用最谦卑的态度来探索阿里山。第六个第一是采用下置式分离冷气冷暖气机，要说基置于车厢的底部，可以降低重量车辆重心，可以提高行驶的安全度、稳定度。另外可以降低车辆的噪音，可以提供旅客更舒适的乘坐环境。下面
第七项第一是采用人体工学皮椅，那表部是采用英国进口牛皮，内里采用高密度的泡棉，具有最佳的支撑性，适合长途旅行。此外，表部也经过各种的国际测试标准，具有耐污、耐磨、耐用性的最佳特色。第八个第一是厕所车采用航空级的模组化车间，那空间宽敞，经过我们计算，福山号的厕所的面积比阿里山号大了44%，那马桶两侧也装有安全扶手，44%，确定的。那马桶两侧也装有安全扶手，这边照片你看得到。那如厕者哈，可以有比较安心的感觉，比较不受摇晃的影响。那此外，这里的车厢也采用了航空等级的真空式吸引马桶，待会等一下可以上车看。那除了可以改善异味，也可以避免异味溢散至车厢内部。此外，我们还配备了感应式水龙头，除了可以减少手部接触的机会，也可以降低耗水量。在第九个第一，车厢内部使用可程式化的间接照明，灯光美，气氛佳。那我们已经设置了迎宾、白天、隧道、清洁、关闭等五种模式，让我们可以在不同环境选择不同模式使用，可以提高车厢内的氛围。那此外还有更特别的地方，我们手车在上面这边配有光感测器，列车进入隧道的时候会启动进入隧道模式，可以避免乘客在亮度过于变化、剧烈变化会带来的眼睛的不舒适性。在第十项第一是导入了多媒体资讯系统，福山号每辆车厢都具备多媒体萤幕，未来目前就已经可以由手车去播放影像资讯，可以提供旅客更多元的服务。此外，为了配合福山号启用，临铁及文资处也开发爱山临铁小火车 APP， 可以兼具丰富的资讯以及趣味游戏。谢谢。那以上请问媒体朋友是否有相关的疑问？我们车厢外会有那个江宏科长、刘妙科长在车厢外为大家定点解说车厢外面的状况。那内部也会各节车厢也会有一位解说人员在内部车厢，所以大家可以就是自由参访。那我们建议的路线呢、我们采访路线就是建议从我们的手车这里，手车第一节，然后再走到第四节车厢手车，然后走到第一节车厢，再有第一节车厢上车之后，再从内部再往前走到手车这样子。那我们就是在后来15分钟过后，我们会有一个动态的体验流程，然后我们会由这里然后移动到北门车站，再到临时月台，那临时月台会再回到这边，所以我们总共会搭乘2趟半的路线。那我们最后的路线会停留在临时月台。那我们在临时月台其实会停，总共会在绕行的期间会停留2次，各10分钟的时间，就是供大家可以做自由的拍摄。那我们在车厢，就是我们车厢在移动的时候，就也请大家就是暂时不要离开座位，不要穿出车厢，我们停留的时候再欢迎大家自由参观。以上。请我们处长为大家就先定介绍一下那个福山号。那我们欢迎各位，张老师，我们廖科长。福山号最特别的是它采用40公分的美板。福山号最特别的是它采用40公分的美板。那每个木板中间衔接有一个木板，用插销方式以美板制作。第一代的快木车厢它是9公分，那这一代是40公分。它价值绝对不是3-5倍之多，它其实价值很高。那每一块车厢、每一块木板都是台湾快木，也是红块以及扁柏所制造而成。再来窗户的话，它这里我们采用黑色的窗框，还有红色的那个类似铝的墙结构，在森林间移动的话，可以像一个缎带，红色有特别的吸引力。那在这个标志哈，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标志，就是早期旧式的临铁标志，那在它福山号强调的是新旧共融，所以我们在手车那边有新的临铁标志，就是有洗漱设计的标志。那此外，我们保留新的那个旧式的排铃灯的标志，代表新旧共融。那这边是福山号采用的分离式冷气，那室外机部分压缩机放在车厢下面，那经过测试绝对不会有干涉的情形。那放在下面好处是可以带来更高的性，还有更加的宁静度，重心比较低，重心比较低，比较安静。那此外，
福生号是采用旧式转用架改良优化的转用架，它跟二零三号不一样。那它的避震系统一次悬吊，好，一次悬吊，这边是弹簧的一阶系统，二次悬吊，这里是一个卷簧，然后里面一根油压避震器，它是二阶的避震系统，那有更高的稳定性。那经过我们厂商的模拟测试，经过量测，它的舒适性是高于二零三号的。在阳台部分哈、哦，仍旧保留旧式的阳台，哦，早期贵宾车厢的阳台。但此外的话，我们还保留的早期日本的皇居结构，那改以弹簧去制造，提高它的质感。外部部分大概就是这样。其实阳台跟之前的比较大同小异，都是采用早期这种贵宾车厢。各位可以看到那边有旧式的第一上一代的开幕车厢，它也是这种阳台结构。它虽然有一些缺点，但是它比较古典。好、哦，然后另外它保留的，它这边比上一代不一样的是，它改成阿里山还有山，还有云海，好、哦、云海的 logo 的那个图腾，跟上一代不一样。但是这一代的话，我们还是把皇族，好、哦。最早上一代贵宾车厢的方具，日本皇室军方把它保留住，但是材质改用黄铜去制造，提升它的质感。这些都国产。国产化，王凯连接器、换风扇，对，85%都是国产化。对，所以以后我们在维护，在即时维护跟安全性跟零组件的提供会非常的稳定。那跟各位报告。虽然不是第一哈，但是它跟上一代的快木车厢有点很大不同，它具有联控功能，这条是55星的联控线，所以我们可以透过前方的手车去控制整辆列车，这条是联控线。那上一代的快木车厢它并没有联控功能，所以必须由车长在前面做瞭望要行驶，所以这一代的那个驾驶的安全性是比上一代更提高的。看得出来快木的非常美丽，很迷人哦。这个红色的设计，当时有木材跟金属的结合。其实一开始我们也有点担心，可是现在呈现出来真的有现代感，加了一些金属有现代感，然后在移动间，这条红线就像一条红色的丝带。其实在森林中是非常美丽的。好，我们马上就从这边出发，从这边上车，欢迎各位媒体的采访。就是这个厉害，好香哦，很疗愈吧？你看上阿里山这个味道，来体验一下，深呼吸，欢迎大家深呼吸，这个绝对是超值的，真的很香。躺在这里可以睡一个礼拜，对，即使在这边睡觉都是很幸福的，而且我们第一次有冷暖气哦，以前只有冷气，现在有暖气，对。然后大家看到的，你看每个细节。远博，然后这个是杯架，深度也是设计过的。然后这个出风口，我们也是设计过，怎么样是会比较舒适？那这个有一个，我们要进入赏画区。各位看到了，请从这个方向，这来惠美，这个赏画在这里。惠美在哪里？哪一个？可以，这个取水是。
所以这个吧台有微波或是其他的微波可以处理的功能，就是可以微波加热。这个我们这个电影哦，有电影对对 对, 对，他这里说我说他只能一些轻食，咖啡啊，茶，简单的可以简单的食物啊。那所以说，要我们每个车站，它可能变成是一个转接的一个食物的地方，可能他会在地的居民送到车站，那游轮是列车，他们在下车去取用。让游客来享用，所以冰箱也小冰箱之类的，冰箱可能目前是没有办法，对对对对，它的空间上就有比较，因为那个量太小了，太小够放，因为我们一节车可能拿上来的时候就是有冰过之类的，对对，因为它六十几个人，那个冰箱可能容量不够，所以我们就觉得换一个方式跟在地区比较合作，你是可以吃到最新鲜的食材啊，主要是有点。到那个地方之后下去吃，对对对，然后是拿上来，然后让民众他们可以来享用啊，对 ，OK。所以也就是说，我们这一组列车它的一个很大的特色，这个游轮式主题列车，它除了就是我们自己的沿线的森林的美景之外，那跟在地社区也跟他们要共存共荣嘛，是 OK， 谢谢。如果五节，我们一辆机车头可以拉五节车厢，对，那五节车厢总共就会有78个座位，78，是，因为我们是采最坐式的，所以它会往上带的控制车厢座位数来少，但是整个搭乘的舒适性、体验感都会好很多，所以我们才会说它是适合长途旅行使用，有点像游轮，对对对，游轮式的列车。大哥，我需要帮你。这个是什么意思啊？这个是大面镜，然后后面有一个隐藏式的给照机，这是设计的巧思。哦，这样子它会那个，对，它就会。现在有装吗？给照，好，还没装。我不是很确定。刚刚弄，觉得你这样弄会有给照机会那个，现在应该是肥皂泡沫会掉下来。对对对对对，会比较干净。然后水龙头是感应式的，可以比较减少接触，然后也省水。那另外特别介绍这个门锁，它是无卡扣式的，从里面它是无卡扣式，所以不会勾人的衣服。它的设计的卡榫是在拴在上面，如果你门关起来之后锁起来，它是拴在上面，它联动到上面。对 对, 對，也是，所以这边看不到。对，隐藏的意思，但是就是会增加很多设计的巧思。你说太大人会勾到这个杆子。对对，因为我们空间有限。你这边变成你要卡，这边有一根。对对对，卡在这里。传统的就是这样卡扣式的。那这是单特别设计的。对对，
哦，还是有一点阻力，哎，有一点弹簧哦，有一点，有一点，它推到底就是卡住。你锁没有打开？是，现在是关吧？哎，哦，哦，对，你对，那它稍微往后就可以。这样子有点会误认为我现在是关，其实是开，哦，对不对？这是开，这是关，这样子。对，可是问题是你这个被字被挡住，挡到了，所以人家看到这个字反而，可是我觉得你应该写一个贴在这边，好，对不对？因为你谢谢，对不对？你看，因为我刚刚就觉得说，我现在是关还是开？我看到这个关，我直觉可能会认为是关，可是实际上我是开，开，所以我应该要在外，应该是这边，因为我看这个话这边写开。关，我了解，对不对？去做个透明贴纸。对对对对对对对，可能会有这个。上厕所是一个很重要的地方，房空间虽然小小，但是已经比原来大了44%。哎，我好。好，那它是这个航空等级的这个模式化的配置，都是有经过设计，所以使用起来不会互相的去影响。那另外这个马桶，我们有别于艾里山号是蹲式的，这个是坐式的马桶，而且我们是用悬吊式，然后是真空吸引，更新的退路可以用真空直接冲到。那再来就是马桶的氧气增加了很多扶手，不使用者他在马桶在厕所。这个监视系统通常会汇整到这边还是后面？前面，前面。哦，驾驶室那边。灯光设计师公司来设计的，那灯光是采用可以凸显快木质感的色温，因为这里是采用雾面，强调的是有关有像阿里山的雾一样。我想问，那个数字是意思是什么？座椅的哦，坐座哦，对对对对，我们这一代用浮雕的座椅跟上一代不一样，之前阿里山号可能是用贴的哦，那这一代是用金属去钉上去的。色温，灯光的色温会不会变动？我们可以有不同的情境模式，我们可以操作给大家看。操作。好，比如说第一个是，全关。这是关闭。然后呢，我们这边来介绍座椅跟灯光。来，嘉宏，你要在哪里介绍座椅？灯光模式的话，好，现在先看灯。先介绍一下座椅啊，这个座椅刚刚的人体工学，来，我们美丽的姑娘来坐一下，对，那个来介绍一下座椅。这个表布哈，表布是英国进口牛皮，那我们在当初打板的时候，由处长打了三板，最后才接受，打了三板，请厂商实际打板，我们到厂商那边实际做。那包括讨论它的缝线是不是有立体感，其实最早打的版本它没有缝线，那看起来就是要平的。那后来我们觉得说打缝线比较有精神，比较耐看，而且透气，对，立体感。包括皮椅的颜色，大概也选了好几版，最后决定成颜色。这是我们阿里山林铁的 Pantone， 我们是用这个晨光白，就是比较灰色，比较晨光白代表阳。就是日出、云海这一类的。那小红，这个小红就是我们的火车的标准经典红，然后森林绿，这是我们阿里山林铁的色彩。来，那扶手，扶手一样是台湾快木，它的质感是有磨砂打磨的，所以在握的时候手感不错，手感不错，质感不错。那座椅的话，内充的是。比较耐坐，那久坐比较多的，
如果靠门太广的话，可能不是很适合。我们连司机员、列车长的座椅都是整套的系统，所以现在有改善很多。以前确实对长城驾驶确实是一种对有点疲劳的任务，但是现在整个都改善，就一样的一体，然后一样的品质，一样的设计。好，然后再来看一下我们的灯光。灯光有五种模式，现在是迎宾，也就是全开的情况下。那接下来是第二种模式，就看75%嘛。对。好，这是关闭模式，这个是关闭，这个是清洁模式。啊，这个模式是清洁模式。清洁模式是？就是给那个工作人员清洁用的模式。是最亮的意思。哎，它插在这里，这个灯条。各位可以看到这条木头为什么要用旧的，因为设计师希望营造新旧共融，所以这条块木它是旧回收木料去拼贴出来的，它跟其他的木料不一样，其他木料都是新的。我们当时在设计这个车顶，我们就是用美术馆的概念，虽然我们的空间小小的，但是我们要营造美术馆的那种苍穹，所以很雅洁，就是很单很整洁，很雅致。那新旧的共融，这是我们延续110年来阿里山的文化，所以用很原始的旧的木料，然后再搭配一些比较新的、比较现代感的，所以很多的地方都有很细腻的设计。好，这个是迎宾模式。那进隧道的时候呢？白天模式，好，白天模式，更亮一些，好。再来第三种隧道模式，抱歉，它隧道应该要进隧道才整个。自己感应。我们另外我忘记了，因为它在隧道感应，它在手车上面，有一个sensor。在前面sensor那边，其他是我们可以透过服务人员的遥控，也许看到适合休息的时候，我们就把它调低一点。所以透过这个壁灯跟间接的照明。这样子去组合起来，从全开到全关，会营造不同的情境，所以这样是另一种很多元的体验的方式，不会很疲累，但是也注意到我们人体的眼睛或者休息跟阅读所需要的灯光。那我们再回到迎宾模式。好，那我们就准备出发了。请问所谓的阅读是真的可以在上面看书吗？其实是好奇是应该我们认为是够的啦，因为它的光虽然是光源是间接，所以是在这里面。你要看一些折页啦，那我们除了折页书面的也增加出来的就可以看到，但是我们沿线有些地方连电都没有，网络都没有，所以你要的设计话很多元的服务其实是很好的。但因为我看着奇怪，但是我觉得它是在资讯的时候，其实在除了生命里面之外，在设计上面，而且呢，我们可以准备值得回味。来，我们可以各位入座，在列车行驶期间，请勿穿梭车厢。我们所以这一次福生号是第一批的流量，但是未来也不见得就是福生号这个样子，因为有一些是本线一路要上阿里山的考量这种模式，对，那有一些是福生开过之前量，就是会有太换更新，所以车厢会当然会加入一些设计，所以让它新旧都在这条铁路上运行，这个是车辆的部分。那车站呢，我们现在做好的是竹崎站，很漂亮吧，听说你来了。然后现在神户站也 OK 的，非常的美丽，那个也是保留古时候的神户车站的特色，但是已经更升级了，有计划那个空间也加倍。那现在那个神户站还有在完成竹崎神户，那接着住山站已经完工了，非常非常的美丽啊，真的，下次接着
就我们马上就去看房住山寨，先邀请各位那个看日出的那个阿法型的非常稳定，保证经验。那奔九车库也完成了，那现在北门一的车站也在整修，一点都完成，所以这样子全线重要的站站全部。那还有呢，边坡这个只是美丽的边坡，那安全的重要，其实我这五年来边坡每一个的边坡桥隧道全部检视完了，那120多个地方要整修的地方，风险最高的那些火车12点全部都会完工。所以现在，一台车，阿里山有吗？可以放门口。降低这样子，所以全边坡桥梁路线的准备，这五年来京津冀一直在换乘务，所以全部都改变了。那这个是外观的，外观的，像文化调查研究等等都这样的呈现出来。我们在车身上这样看，在看这样子的呈现出来的整体。是，我们还是觉得他是确定，等一下北门停车位置是5665的位置。哇，是以前旧北门有在用的5665位置吗？对，移动。是的。然后说到那种驾驶座对那个出口哦。是的。景观啊，植物啊，我们也全部都调查完了。
那边开车头，然后交换这样子。刚刚这边开，然后现在用那边开。可以借我拍一下倒退路这样子。你们坐下来坐下来。对对，我只是我们室内的用水性的雾机，所以它是会呼吸的，其实它会让它香味自然的散发出来。但是外面呢，为了能够便于维护清洁，我们现在改用油性的雾机，所以它会形成一层保护膜，很容易擦拭。这个做眼部，对，全部的话，你看这个纹理就真美丽，非常漂亮。啊，都很喜欢摸它，所以很原始，又可以真的很亲近大自然。哈哈，谢谢，谢谢，谢谢，给我们信心。对嘛，明明就做得很好。对，我们自己觉得啦，至少我们请全力在做。很多人不知道到底有哪些是不是，对，不要把这些讲。不是，我们的酒精怎么那个？那个是另外分的，就是该依卫福部规定的那些程序，包括交通部规定的那些的消毒方式。处长做事您放心。但是我从来没有怀疑过，我只是说刚刚找到一个动物的香氛这样子。那再补充一点，就是这个木头啊，它其实有一些小老板。跟各位报告，就是说这条线好像有通过那台申请的设施，换了执行 CS1471 出口阻拦剂，换了实际去扫，去出销中心进行测试，所以它有一定的阻拦特性，可以通过这个程序。防火抗液，对。它比防火抗液，防火抗液还要高，它是阻拦。阻拦。对，它不是表面，它是要一定时间内不能烧穿，太穿的话，可以给充分的时间，可以足够的时间可以逃生，对安全性，然后在护场上。我们每天既然如果有状况，就是进到这个修理工厂去修理。现在我们有自己磨刀石磨很多的技术，是有维修能力。我就知道就已经上了，就是目前还没有，都是我们的老师后回来，还有跟台湾的厂商一起合作。老大，这些呢，就是听他点点谈笑。这是我们的战场，所以大家说未来火车号就是那一程火车，一定会通过，希望就会变成一个经典。那个移动的景点，大家那边等，然后在那边参观会社。全国的火车大概会有这种，你陌生人，你跟他会有一个小朋友。这一排可以耐用几年？不是，我们上一代的跟六的几乎都是一样的。18年。木材看你怎么维护它。如果每两年、每年加上再换木机，那我快生活村都经营10年，还崭新。没有没有。所以有维护它的木材，你看我们很多木构建筑700年。日本到400年都还是木构建筑，所以不是木材就容易烂，它不是木材就不耐用，是有没有维护保理保管的，有没有维护管理。如果像这样子定期去处理，它很简单的，只要护木去处理过，它不要有特殊的使用方式，其实它是非常耐用的。是啊，可以再补充。欢迎自由参观。有关耐用度这个问题啊，它的车可以下车吗？车架的底，它是使用。
构造用钢、耐用钢。但是它的骨架都是用不锈钢，所以这一辆车厢它不容易锈蚀。那外面的木板我们采用2.5公分的板厚，所以它其实非常的经耐磨。那只要我们维护好，它可以用50年甚至上百年，也希望缔造下一个百年的历史。我们现在一直在思考，100年前前人能够缔造这么多的，可以打造这条铁路，可以做这些蒸汽火车，可以做这些特殊的建筑。那我们这一代人要留下的是一个结果。做给日本天皇，对对对对对对。算是安全门的概念，对，类似，对，没错。可是你开你要按什么吗？不要不要，它是卡扣式的，所以它直接往下就有，它是卡扣式的。哦，就是靠这个，对，那个弹簧压力，对对，弹簧压力，你要用一点力，对对对对对对，没错。哎，现在有什么车是用这种模式？我们现在的快木车厢，第一代是用的哦，所以最早就是用这种，对对对，我们第一代快木车厢也是用这样的模式。所以变成你那个卡扣可能用久了，可能要把金属。其实我们下面有一个那个升降系统，弹簧系统，哦，它其实它不是只有大家看靠那个。哦，靠那个。对，因为它不是悬吊那边，其实我们下面有一个弹簧升降系统，它往上顶的时候，有点阻力，对对对，过程有阻力。对对，然后它顶上去的时候，机械系统、弹簧系统，它其实是往上。所以不会说一下子滚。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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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就以前就这样设计的。对，我们的快木车厢第一代动力就是这样设计的。是这样设计的。设计的考虑是因为它的那个比较窄，所以你没有办法去那个对，可是那在后仰的那个功能。再说，我们最主要是说这个整个设计要符合我们的意向嘛，就是165公分的弹簧框，然后跟整个配置。那其实我们这个
这个往后躺这部分，其实我们在人体工学座椅上来讲的话，它就是蛮舒适的。哦，所以说这是英国做的。啊，英国牛皮。英国牛皮。对，那里面泡棉。台湾做的。对，里面泡棉是高密度的泡棉。台湾做的，对。所以其实你这个也没有转向的问题，因为你就是这样设计。我们完全没有转向的问题。对，就不像一般电车有那个需要。对对，再说我们清洁转向的问题，做一个那个算是专利啦，就是说整个的我们有旅游的规划，然后我们在每一个地方的小站都会做停靠，做一些那个社区的整个的。目前是这五节吗？还是总共我们有六节车厢？六节。哎，那我今天这边就有五节的编组，哦，四节的编组。哦，四节。那另外两节是？就先到我们的那个客车库房。那是什么样的构造？跟这个一样吗？可惜啊，我们就是有两组的手车，两列手车，然后再来就是我们有那个霸台车跟我们的厕所车。Uh-huh. 那这样继续搭配做设计，那我们可以用三辆编组去做营运，就是我们可以同时从两列，那可能就是三辆编组，那要不然就是我们为了满足可能旅行社的他们一台游人数的多少，一台游览车需求，那我们可能就是四台编组或五台编组，对，那五台编组的话就是最多可以到78个，七十八个人，对，七十八个人，那乘客数，对，乘客数七十八人，那七十八个人情况下，那以游览车的来讲的话，两辆游览车差不多就是大概这两个人的数这样子。谢谢，谢谢。所以你说这个其实是，它是 OLED， 对，它是 LCD， 对 LCD， 它是32寸的荧幕，所以它的凝帧效果看起来很像，对，很像油画，完全会很想去，你就差一点点，那个油画会有凸出来的，这个是比较还好的，对，可是你看。对啊，所以会怀疑一下。你可以等一下看那个陈澄波的云海那一幅图，你就会觉得更明显。对，那个更明显是更像，是不是？对，更像。因为有的油画它不会堆叠到那么深，对，所以可以等那个陈澄波那一幅。其实你这幅看起来就觉得它就像云海。对对，因为它的那个厚度，你这样。你是跟他拿那个扫描档、拍照档之类的吗？哦，没有，我们是有基金会授权给我们的，才可以使用。对对对，我是说他那个，感觉就真的很像。对，所以同仁第一次看到，也问了厂商说：“可以摸一下？”这是油画吗？油画不能摸，油画是，对了，你这样就变成。这一幅是胶彩，所以就不会有油画那种堆叠的感觉，这样子。所以，你这样子，你每一个是个别独立的。其实应该是说，个别独立，但是我们展出的画作就是一个 cycle 都对，我们是都一样的，对对，只是只是说我没有同步，也还好，不需要的，对，就个别的，其实反而感觉上好像有多变性啊。所以你是那边控制那边的，这边控制这边的。对，其实它是分开的。可是你的内容是一样的。对，内容一样的。可能是多少幅画去。对。我们第一轮选出来的是10幅图。10幅图。对。可是你这个没有跟得动，对不对？有这一幅就是3D。哦。对，它是配对的。所以基本上就是对对对对，这样才就是我看这个可以。那我们这边就是一个独立赏花式的概念，就是这边有一个独立座椅，然后可以坐在这边做赏花的，可以坐看。对，特别设计的。对对对，就是。那这个是什么？这是我们的紧急这是多媒体资讯，只显示一些资讯，是不是？对，多媒体资讯，对。你说这边对这样子对独立赏花式，哦。对对对。然后这边有一个拱形门的设计概念，其实这个是不是有考量到车体的那个刚性吗？也还好，其实还好，因为这其实都是设计整个车体刚性在外部或者熔骨之类的那个所以这个是以设计对对对，就是一个拱形区域，然后这边是赏花式的概念。这个是你们单独去开那个模子吗？
翻砂做这个？好问题耶。还是说你们之前旧料？不可能吧？不敢，不敢，这都是。还是说你这个形式，你们之前的旧的快木的零件拿来去它的模来翻？应该是这么说，它就是、采用复古设计，然后我们的其实第一代快木车厢也是这样子的，也是这样子。哦，尽量是。对，那反正你要开，你就拿那个这个这样，你外面应该也是动吧？对，那基本上我们这边的话，在过程中我们是不会关闭啊，就是说那个车厢车子会。真正来讲，行驶过程中不会关闭的，不会关闭。可是你建不建议人家让人家穿梭？哦，我们其实在这个这些车辆在本线来讲，是有会让人家穿梭的啊，这个因为我们的厕所车只有在前方哦，对对对，所以我们在这台设计的时候就是有让旅客穿梭的。哎，可是，假如说你被这个，我就你不是车长，你没有这钥匙，里面的人把它锁了，我这边不就过不去了？没错，就请里面的帮你开了。啊，对啊，因为这个不像是说那个什么，你可以去。那个，因为我们游客也不至于说，啊，如果他真的去靠，那真的是列车长他就会有钥匙可以去开。这里面是什么？冷气机吧？冷气的。冷气，室内机。哦，室内机在里面。那这边是放行李。行李架对。那这一块是让你这个采光还是怎么样？啊，这边主要是放行李嘛，行李空间。那当然是外面美观看起来的情况下，也不要说看到里面这么多的行李空间。对，要兼顾着那个设计跟。那个外形，可是你这里可能还要再设计一些绑带。对，这个我们在后续队可以在那个。对。下面是不是那个大型？可是你去哈里山的不一定会有大型，不知道。国外旅行，国外旅客可能。对，如果说这班国内的，如果这班有到阿里山过夜的话，那对对对对。那如果说只是单天的来回，那就应该就不会有。这是铜吗？对，铜无线，钢无线，但是铜。有厂商，但是我们要给厂商叫他们买相关的东西来用。你是哪个手机？有有有，哎有吗？有。刚刚没好没讲到的。有一个 USB 接头。要清理这个，没有开。清理这个木造车厢，木地板需要用。是塞住了吗？我们有 USB 的充电器啊。哦。对，工业用心的。对，现在山西重度使用没有这个是，会很不安全感。没有的，我说他塞住了，因为他在考虑很深啊。哦，这个是什么？哎哎，啊对，对啊，这个是什么？等一下，好好。那个。这个圆哦，是手术这个的，手术这个的哦，植物为造型是啊。你也可以挂你的一些小那个对。所以它的电源是从后面才电机车过来的，对，因为现在电发电的动力都是在后面。柴油机车，柴油机车，是柴油的，对，是柴油，柴油机车。哦，每个座位都有，对，每个座位都有。USB， 对，可以充电的，对，可以充电的。贩卖机，啊，不是，刚才学好的，学好的，在学好的。这台有方便机吗？没有，另外的。哦，另外的。昨天处长也说过，所以你的需要太相似。去贩卖一些我们的文创商品啊，或是说饮料啦之类的。那个应该也差不多在下个月，它整个涂装啊。列车即将移动，请各位入座。在列车行驶期间，请勿穿越车厢。一些旅行业产业展览，什么租车产业。
就可以。那因为目前来讲，没你怎么样，还有一个小的趋势就是逐渐没有停止。啊，那我们预计是明年会逐渐的，所以它目前的没有发电能然后在三峡那边可以让持续。那明年六月以后就通车到。Thank you.
下的时候，他可以，所以来等一下，然后设计师，等一下试一下，等一下。对对对，要什么皮带什么都可以啊。所以他这有特别的专利。正是，但他可以喊。好，收到。对对，你看他这个位置自动会停的。这个车有制造名牌吗？在哪里？车外。车外。哦，哪一头？OK， 好。好好，没事，谢谢。这个年龄要换要很挑呗，对啊，大家再协调一下。看什么设计？所以它制造年份是哪一年？就是今年了。今年才制造完成的，对对对，今年才完成，才开始试车的。这里有品牌。哦，在这里。但是它刚好这个角度比较遮到，而且。在争取说这个内容，对呀，可能不会选择他。
Thank you.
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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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